今天老李又淘到了一点好货，家人们看一下，是不是长得特别像鸡头？我们把它叫鸡头黄金。这个山货，然后从大山里面采挖出来的时候，它是你看这样一节连着一节，然后很长的。我们在晾晒干的时候，你看把它这样一节一节就搞断了，所以说你看都是这样子。你看这两个是不是特别像鸡的这个小眼睛，像嘴巴一样的？今天到大哥家淘到了26点多公斤，足是50多斤，这样满满的一大袋。他也就是在农户家里面每天走街串巷这样淘回来的。今天我们就把这一大袋拿回家去了。